能再次见面，我真的很开心。静玲，我也是。大学好友静玲和慧彬，相隔多年再一次见面。你的画里找不到真心，那幅画是画得非常好，是能让人充分感受到作者真心的一幅画。怎么会？静玲画的画竟然能够得到妈的称赞，我的画就只能得到负面的评价。午餐要吃什么呢？午餐吗？我已经有约了，你是跟老师的约，所以不好取消。被欲望蒙蔽了双眼，慧彬不择手段想得到一切。10月28日晚间9点，未来戏剧台《暴风的女子》。